我知道坊间还是有很多设计公司或者统包公司主打免收设计费或是折抵设计费的这件事，而折抵设计费这件事听起来好像蛮好的，但是呢，我们怎么会知道有没有可能在日后我们的工程费用就这样在神不知鬼不觉的当中被灌了回去，而我们都不知情？谢谢大家，欢迎回来跟单设计，我是 Win， 你上榜了吗？今天我们就要来统计观众以及屋主最爱问的十句话，我们将分成上下两集来替各位观众做解答。无论是在设计洽谈或是私讯时，我们很常收到网友或是屋主的提问，无论是生活上设计端或是工程端以及预算分配等等，那今天就来统整这些最常被问到的问题，你想问的也是这些吗？今天就让我来一一做分享。那影片开始前，不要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以及开启小铃铛，这样才不会错过任何超实用的装修资讯哦。一，很多设计公司都会先问预算，我一定要直接跟设计师说准确的预算吗？其实如果真的决定要跟这位设计师配合，这个是必须的。我相信每一个人心中都有一个梦想宅的画面，有梦虽然很美，但最实际的预算才是根本所在。设计师会根据过往的经验以及评述跟预算后，再根据需求去规划适合你的方案。所以我们通常在初步洽谈时，就会先询问屋主对于装修的想法以及生活习惯需求等等，以及房屋的屋况我们也会考量进去，就像是新成屋以及老屋的做法就会差非常多，预算也会差蛮多的。所以说准确预算的传达重不重要，我只能跟你说太重要了。二，我听说设计费可以折抵工程费，大部分设计公司都可以吗？我知道坊间还是有很多设计公司或者统包公司主打免收设计费或是折抵设计费的这件事，但对于我们来说，设计师专业的珍贵就在于他的设计理念以及专业知识跟经验，而平面跟立面的设计内容会很直接的去影响到我们的住家品质。而折抵设计费这件事听起来好像蛮好的，但是呢，我们怎么会知道有没有可能在日后我们的工程费用就这样在神不知鬼不觉的当中被灌了回去，而我们都不知情？那举个例，就我们干单设计而言，我们也不希望用这种方式去绑住未来业主对于工程团队的选择，所以有些设计公司的工程合约跟设计合约是选择做分开的。当然有一些由于做法不同，你就没有办法互相折抵，不然呢，大可以用折抵的方式，后续再想办法把价格灌回去工程上。但我相信很多设计公司都是做不出来这样的事情的。而且设计与工程端说真的都需要真正专业的人来替我们把关，大家也不希望负责自己家的设计跟工程的人员专业度不足吧。三，我可以请设计公司设计工程自己找统包吗？好像比较省钱。理论上是可以的，我们也有业主这样做过，但如果情况允许，以完工品质来做比较的话，能够找设计公司施作当然会更好。为什么呢？第一，图面确认后，设计图的屋主需求规划等细节设计师一定是最了解的，假如交给统包公司，未必可以将设计内容完美的落实在我们家，若真的发生一堆问题，后续衍生的费用真的未必会比较省哦。那第二，大部分的设计师都会定期带着设计图去监工以及验收细节等等，现场如果有误都会及时修正，以及跟师傅们进行专业的协调，避免日后产生问题。包含工班师傅也是设计公司长期以来精挑细选，基本上大多都比较有品质保证，而且设计公司大多有完善的售后服务，日后或房子有任何需要修缮的地方，交给设计公司就可以咯。四，我第一次装修该从哪里开始？其实呢，可以先收集自己喜欢风格的作品照，例如 IG、Pinterest、小红书以及抖音等等都是不错的平台，收集完就可以提供给设计师参考。那再来就是整理自己以及家人的需求，这点非常的重要。其实有很多人不太知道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风格美观固然重要，但家毕竟是用来生活的，一定要考虑到未来十几二十年之后的使用，家庭成员的生活模式有可能会经历的变化等等，比如长辈退休、小孩成长过程等等。以上都确认了以后，再来执行相关的设计细节会更为恰当哦。五，好想快点入住，请问工程期大概要多久？从初期的咨询、提案、设计阶段到工程阶段，每个环节都需要细心作业，再加上每个房子的屋况都不一样。那我们举个例，三房两厅，室内20到25平左右的物件，
件，设计加上施工的时间。假如是新成屋，会建议设计阶段可以抓在1到3个月左右，工程师作则建议抓在3到4个月左右。那老屋翻新的设计阶段，建议抓在2到4个月左右，工程师作则建议抓在4到6个月上下，但还是要依照每个案子实际的状况而定哦。那如果是预售屋的客变规划，会建议收到建商那边的客变通知，并且知道客变日期后，我们就可以去寻找设计师喽。好，那今天的统计网友屋主爱问的10句话，前5句就分享到这边。大家如果对于这件事情还有其他的问题，都欢迎在底下留言给我。那不要忘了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以及干单设计的 FB、IG 还有 Win 的个人生活频道 Win Family。那我们就下次影片再见喽，拜拜。